各位弟兄姐妹，这个主日是乙年常年期第25主日。在福音中，耶稣曾向门徒三次预告他自己的苦难，而本主日的马可福音中，耶稣的苦难预告正是第二次。他这样预告说，人子快要被交付在人的手中，他们要杀害他，死后第三天他要复活。而本主日选自智慧篇的第一篇读经，则是巨细靡遗地叙述了恶人要如何陷害义人，判他受可耻的死刑。可以说，这篇旧约的读经活生生地为我们展示了耶稣受苦受难的情景。耶稣这次苦难的预告是发生在他最后一次往耶路撒冷的路上，也就是发生在他公开传教生活行将结束，并且很快就要进入他在世生活最后一周，同时也将进入他传扬天国使命最高峰的时刻。在这条路的尽头，他将骑着驴驹进入耶路撒冷，跟各方敌人公开冲突，直到交付自己被钉死在十字架上，经历受苦、死亡、埋葬、复活和升天。然而门徒对耶稣的预告似乎有听，却没有懂。事实上，何止这一次听不懂，耶稣的另两次苦难预告门徒也都不曾明白过。在第一次的预告中，伯多禄虽然首先宣信耶稣就是墨西亚，但却无法接受墨西亚必须上耶路撒冷受苦难折磨，因此便把耶稣拉到一边责备他。伯多禄这样白目的反应惹得耶稣转过身来斥责他，撒旦，退到我后面去，因为你所体会的不是天主的旨意，而是人的意愿。而门徒对第三次苦难预告的反应也依旧如同一块顽石。在雅各伯和若望身上，我们所看到的是这两兄弟竟然还想着要在世俗的权力中分一杯羹，要求耶稣哪天做王的时候，一个要坐耶稣的左边，一个要坐耶稣的右边。而今天福音中的第二次苦难预告的结果还是很让人摇头叹息啊。门徒竟然彼此争论起究竟谁大究竟谁小，唉，冥顽不灵，莫此为神。然而弟兄姐妹们，门徒的反应却是真实地显现出天离地有多么远，我们人的道路离上主的道路也就有多远啊。发生在往耶路撒冷路上的争论，马可是这样记载的。耶稣问他们说，你们在路上争论些什么呢？他们都默不作声，因为他们一路上在彼此争论谁比谁大。在这记载里，马可似乎有意地加上了一路上这个词。这个词是其他对观福音在描述这同一个事件的时候所没有的。事实上，马可把这同样的语法也应用在耶稣的其他事件当中，譬如当发生一位富贵少年跑来问耶稣为承受永生该做什么的时候，马可就特别强调是正在耶稣出来行路的时候所发生的。总之，马可对往耶路撒冷的这条道路特别情有独钟，而他特别强调出这条道路，就是因为这是一条耶稣的路。
这条耶稣的路是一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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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往下走，走到罪匮乏，直到十字架死亡为止的道路。这条路就是圣保罗中途在腓立伯人书里向我们指出的道路。他说，耶稣基督虽具有天主的形体，却没有将自己与天主同等的地位，为应当把持不舍的，反而自己空虚，取了奴仆的形体，降生成人，与人相似，形态上完全与人一样，他贬义自己，听命至死，且死在十字架上。然而，弟兄姐妹们，这条走到十字架的道路，却是一条通往新生命的道路，从十字架上不断地为我们留意出信赖、盼望和爱。在那里，痛苦被了解，仇恨被宽恕，挫折被鼓励，忧苦被安慰，死亡被克服了。这条道路与我们世俗汲汲营营的道路何其不同啊！世俗总是习惯使用武力的暴力、经济的暴力、政治的暴力，现在世界还可以加上个网络的暴力等等的暴力，企图来解决世界的困境与难题，建立一个自认为理想的世界。这让我想到美国匈牙利裔的一个国际著名的大炒股专家 George Soros， 他是一位被赞誉为美国金融中心华尔街最出色的基金经理人。有一次他接受媒体的访问，谈到他的炒股虽然造成许多地方的经济冲击和困扰，但仍是合法地参与国际金融游戏，所以为他来说，他认为这没有什么不妥的。谁叫这整个经济体系不好好地防止投机、防堵漏洞，而他只是比较懂得投机、专寻漏洞而已。所以赞成他的人称赞他说，反正他把他投机赚来的钱拿来关心人权，并慷慨捐助各地区的人权发展。他着手自金融投机市场上赚取的大把钞票，右手再将之用于慈善公益事业。而他以基金会组织培育反对人士，加速不公义社会的崩溃，同时创造了就业机会，而尽量纾解了社会转型所带来的痛苦。所以呢，赞扬他的人最后所得的结论是，在法律容许之下，运用精算财务的伎俩赚取巨额的金钱，也分享高薪厚禄，何罪之有？是的，弟兄姐妹们， George Soros 企图用经济暴力以及他在金融界的领导地位来成就他的理想，去塑造他的理想世界。然而，暴力再怎么说都没有办法建立美善，反而我们所要承担的将是一个若不是在当下，也必然在未来会发生的更贪婪、更痛苦的世界，甚至是要把我们的后代子孙也拉下来一起去承担的贪婪、痛苦的世界。只是典型我们人的道路，然而耶稣的道路却是以天主之尊，甘心取了奴仆的形体，降生成人，甚至情愿承受人的暴力，用自己的生命来救赎这个世界。因为他知道人类的问题症结不在于任何社会、政治、军事武力或者是经济制度，都不是啊，而是在于人的罪啊。所以只有让自己走上耶路撒冷的道路，
为人赎罪才能真正寻根治本。所以门徒带着世俗的追求目标走世俗的路，自然没有办法明白耶稣往耶路撒冷的这条路。因此当耶稣面对门徒的世俗倾向的时候，他苦口婆心对他们说，谁若想居首位，就必须居于众人之末，做大众的仆人。听到耶稣的话，或许我们会以为耶稣不要我们对生活有雄心壮志，他不要我们为生活力争上游，他不要我们努力工作以求出类拔萃。不，如果我们这样认为，我们就是误会耶稣了。事实上，耶稣从来没有否定这些积极的作为，他只是颠覆了这些积极的作为的目标。他要居首位的人成为真正服务的仆人。耶稣自己不就是这位真正服务的仆人吗？我们都记得当耶稣被犹达斯出卖的那一夜，也就是在他受死前一天的晚上，他是如何把他为门徒和我们的服侍拉拔到了最高顶点。在那天晚上，他为我们建立了提血的祭献，为使十字架的祭献得以永留给我们，直到他再度来临。在此宴会中，我们领受基督，使心灵得以充满恩宠，并获赐永恒生命的保证。这是耶稣对我们的最极致的服侍。除此之外，在那一夜，耶稣也为他的门徒洗脚。他曾把毛巾束在腰间，双手托着门徒的脚，并望着他们那软弱的脸庞、贫困的脸庞、病苦的脸庞、辛劳的脸庞、痛苦的脸庞、受压迫的脸庞、被拒绝的脸庞、受奴役的脸庞，为他们洗脚，同时对他们说，你们明白我给你们所做的吗？若我为师父的给你们洗脚，你们也该当彼此洗脚。是的，弟兄姐妹们，耶稣在那个晚上服侍了他的门徒，同时也叫他们照样服侍人。耶稣虽然没有亲自洗你我的脚，但是他在洗礼当中却是亲自洗净我们的心，洗掉我们的罪，这更是无以复加的服侍啊。耶稣如同仆人般的服侍榜样，也启发了最近几年来所盛行的所谓的仆人领导学。长期以来，关于领导的理解多是讲求技巧、效率、愿景和沟通等，但耶稣在福音中的榜样和教导却是为领导学建立了一个划时代的新观念。这观念就是领导即服务，领袖即仆人。这观念同时也启发了现代管理学，并归纳出仆人领袖所应具备的十项特性。这些特性包括善于聆听、具同理心、修治、医治修复、警觉性强、具说服力、观念清楚、具有远见、善于管理、建立他人，最后是建立团体。是的，这是现代管理学从耶稣的作为所得到的启发，但是却常常只是学到了皮毛，而把仆人领袖的观念沦为一种纯粹的领导技术或技巧。而之所以会如此沦落，是因为动机不同。现代管理学里的仆人领袖，他的目标是为获得某种特定的利益，如政治的权利或经济的利益。然而耶稣教导我们的仆人管理观，
这是完全来自于他对爱的诠释与实践。他以受苦仆人的形象出现，正是他对天父的爱，以及他对人怜悯的完全展现。这种以爱天主、爱人作为出发点的仆人领袖观，耶稣不但2000年前就已经用他的整个生命来为我们如此揭示，还让他作为我们基督徒的必修功课，成为我们基督徒的生活观。耶稣为让门徒能够明白他的这项教导，便领了一个小孩子过来，放在他们中间。他将孩子抱起来，对他们说：谁若因我的名字收留一个这样的小孩子，就是收留我；谁若收留我，就是收留那派遣我来的。弟兄姐妹们，在这幅温馨的图像中，你想谁是最大的呢？最接近耶稣的小孩最大，因为他最靠近耶稣，最亲近耶稣的胸怀。因此在这里耶稣提醒我们，天国里最大的人就是那些借着信德最贴近耶稣圣心的人。这幅图画同时也提醒我们，如果我们在天国要成为大的，那么我们不是在红尘人世寻求成为一个人上人，而是要如同耶稣一样成为接待卑微者的仆人。如果我们不懂得像耶稣一样弯腰，甚至跪下为弱小者洗脚，而错过了服侍他们的机会，那么当耶稣亲自经过我们的生命时，我们也会错过他。这又让我想到曾经在网络上读到的一则故事。这故事是这样说的：从前有一个武士，他负责守卫一座城堡的城门。这位武士从年轻的时候就许下了一个愿望，也就是希望在他有生之年能有机会遇见国王从这道城门经过。而如果国王从这里经过，他一定要以最大的尊敬向国王屈膝下跪，这可是他一生最大的荣耀啊！所以他许下这一生绝不向任何人折腰屈膝，他要把这最敬礼保留给他最敬爱的国王。因此这武士非常威武地守卫城门，即使他发现到一些突发情况发生，比如说当有老弱妇孺需要他帮忙的时候，或是他们跌倒需要去扶持的时候，他都拒绝了，因为他绝不向任何人折腰屈膝，除了国王以外。日复一日，年复一年，他年纪也渐渐老了，好不容易终于盼到国王亲临这座城堡。当国王在随从的簇拥下浩浩荡荡地从这位武士守卫的城门口经过的时候，这位武士多么渴望上前向国王屈膝下跪行罪敬礼，毕竟这是他一生的盼望跟等待，不是吗？让我没想到当他亲眼目睹国王的时候，他的身体却因为从没有弯腰屈膝过，所以已经僵直了，再也无法灵活顺畅地弯腰屈膝了。当国王知道他的心愿时，就对他说：你是个很忠诚的武士，我也知道你的心愿，但很可惜，如果你平时就能够多弯腰帮助人，多屈膝服侍人的话，那么今天你要向我行这个屈膝下跪礼就很容易了，不是吗？
最后弟兄姐妹们，是啊，往耶路撒冷的路是一条需要弯腰帮助人，需要屈膝服侍人的路，这是上主仆人耶稣所走的路，也是每一个学耶稣做仆人的基督徒所要走的路，不是吗？阿们。